兄姐妹平安，愿神的话语如同泉源甘露临到每位观众。今天我们要进到马太福音第十九章一到十五节，而在耶稣一开始他说完了这些话，说完了哪些话呢？就是在十八章提到有关饶恕的功课，而十九章进到耶稣到了一个地方，他持续在那里医治病人的疾病。然而耶稣正在医治病人的疾病的同时，却遇到法利赛人，他们来试探耶稣。而法利赛人这一次要试探耶稣什么呢？他们问耶稣说休妻的问题。而休妻的问题确实是一个难解的问题，然而耶稣却是有智慧的回应。法利赛人的问题充满陷阱，耶稣却用上帝创造人类的根本心意来回应。上帝造男造女，这是上帝创造的奥秘，也是上帝设立婚姻的律例。任何破坏这个律例的人都无法得到上帝的祝福，更无法孕育下一代。而法利赛人的问题是什么呢？他说人无论有什么缘故都可以休妻吗？确实在当时摩西的教导当中，他吩咐人如果要休妻就要有休书。然而摩西的意思并不是鼓励大家无论什么缘故都可以休妻，因此法利赛人他们的问题充满许多的危险。而法利赛人他们拿摩西颁布的律例来试探耶稣，而耶稣他却利用这个机会让法利赛人知道，当时候的百姓因为软弱，他们并不明白上帝设立婚姻的绝对心意，因此摩西才让百姓要有清楚的休书，以免婚姻关系的混乱。然而最重要的是我们应该对婚姻的尊重和纯洁，任何婚姻里的淫乱都是得罪身体，得罪上帝。因此耶稣透过这个机会再次教育百姓。而最后耶稣为小孩子祷告，门徒却责备这些人，而耶稣透过这个机会告诉门徒说，其实天国正是这样的人。是怎么样的人呢？就是像小孩般单纯倚靠神，信靠神，并且心里纯洁的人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谢谢你，我们相信婚姻是上帝你设立的，人不可破坏它。上帝造男造女，因此人要离开父母成为一体。而我们在许多的时候遇到仇敌的一些陷阱的时候，主求你给我们智慧，如同耶稣能够有智慧的去回答这些问题。主也让我们时时刻刻像小孩般对你单纯的信靠，完全的信赖你。我们相信你是我们的主，我们创造我们的神。我们这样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